大家好，我是火神痛哥。如果你也想学会如何看懂市场结构，如何找到关键的支撑压力，运用好形态学，赶快扫码私讯我。好，那我们第二集呢，我们来回顾一下上一集提到的工具列。那今天呢，我们来分享一下几种不同的工具的用法。那第一种呢，趋势线。趋势线的使用方式，我们常常会用在盘面上一些关键的水平线上。那趋势线呢，我们可以去透过设定去调整我们想要的颜色。然后以及我们在视觉上我们看到的粗细程度像1是最细，那4是最粗嘛。那这个呢也是依照个人的喜好去做设定。那除了水平线我们也可以去绘制我们的斜线，我们的趋势线。好，那第二个呢，我们的斐波那契，就是我们很常听到的 Fibo。那斐波那契呢之后会再出一期影片专门讲解。那这个主要的功能就是从低点拉到高点去找一下价格回来了之后市场比较会有反应的地方。好，那第三个我们的多头部位，就像刚刚前面的比如说我这里去开了一张多单，那我如果想要去做我的复盘记录或是我想要跟我的朋友们或是我的币圈的群友们分享，那我就可以在盘面上去绘制一张多头部位的图案，那就可以分享我的进场点位跟我的逻辑给他。那空头呢一样，仿制一样，然后再来呢是我的笔刷，有时候我在盘面上有时候我会去画一些图比如说这个图。或是下跌的，那或者是我想要在某个地方去做一个快速的打圈或者是画个框框，那或者是打个勾这个我就会去用我的笔刷，因为它比较快速方便。然后呢，圈圈一样，就是我想要去跟朋友们分享某一些特别需要关注的地方，那我就会用我的圆圈去把那个地方标出来。然后呢，再来是我们的文字就像比如说你在做复盘记录。透过文字去标记在盘面上就是可以把你想要打的文字打在上面。然后呢，再来是标注就是我会在比如说我看到某一个地方，我想要在记录上特别标注这个地方，比如说这里我看到了什么东西，那我就会用标注去把我的尖拉到特别想要关注的重点上。好，那矩形刚刚没有提到矩形呢，我们就可以去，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有一些你想要关注的地方，那它可能是一个区间，那我们就可以用矩形去把这个附近价格上下缘给它框出来。那一样呢，我们可以去从设定中我们可以去选取我们要的背景颜色，然后并且呢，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框框上面去设定我们的文字这个六角形的设定这边可以新增我们的文字。那文字呢一样可以选取我们的颜色，那它就会显示在这个框框里面。然后呢，再来还有一种是我最常使用的路径图。有时候当你的 K 棒走的方向走的方式比较不好看的时候我个人呢会很常使用这种路径图把一些比较明确的 K 线的高低点给它标记出来。那这样子呢，可以去辅佐我在做交易或是在规划我的进场方式的时候我在盘面上可以看到比较清楚的市场的结构。好，分享完呢我最常用的工具类。那第二个我们来分享一下，就是当你在比如说你今天是上班族，或是你们比较没有办法长时间的在盘前盯盘，那这时候呢我们会去使用一种价格提醒的工具你可以在你的10日准心瞄准到你想要等待的价格区间。那右边呢这里有一个加号，你可以给它点下去。点下去之后呢，你可以选择在某个关键位置新增你的快讯。那快讯一样，你可以在快讯上快点2下。那你可以去选取你想要只有一次，还是你想要每次价格到这个点位都会触发提醒。那再来是通知，你也可以去选取你想要的那个声音特效。好，第三种呢是我们的重播功能。那这个功能呢会用在比较是用在复盘的时候，或是你想要特别想要快速的拉到几月几号，就是你可能跟人家讨论，人家问你几月几号的时候你可以在这边去选取。选择 K 线，或是选择日期，或者是随机 K 线。这个就随机 K 线呢，是用在我们平常在学习中我们需要大量的随机复盘的时候，会很常使用到的随机 K 线。那选择日期刚刚提过，就是如果说今天有人想问你几月几号几点几分的 K 线，那你可以直接透过选取日期选择日期，然后去选取你要的相对应的时间跟几点几分。好。最后一个我们来分享的是盘面的分隔功能。那你可以看到 TradingView 的右上角，这里有一个版面设定。点进去呢，你可以在依照你平常的做盘习惯，那去选取你想要切割分隔的画面，像第2排就是2格，然后第3排就是3格，以此类推。这边呢，我们就来以2格的为例。
那当你按下去之后呢，你会发现哦，你的画面会切成2半。那如果你平常做同一种商品，那你想要看不同的时间框架的话，那你就是点左边哦，选取你想要的做交易的或观察的时间类别。那像我左图是切1分钟，那右图呢哦，你可以一样点右边，那选取一样5分钟哦，你想要搭配5分钟来看。那这样子呢，你在盘面上你就会发现你的左边呢是1分钟，那右边呢是5分钟。好，那一样，如果你想要改回来哦，一样是点右上角啊，只要选回第一个啊，这样就可以了。好，那以上呢是我针对 TradingView 的第2部影片的基础介绍。那如果喜欢的呢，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那我接下来会陆陆续续的分享更多 TradingView 的小知识。看完影片之后，请记得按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第一手资讯。那如果你也想加入我们100人社群，一起讨论、一起学习、一起打单的话，赶紧扫码私讯我。